一凌晨无情的车祸带走了 Sitter， 令他26年短暂人生画上休止符。生前有个红馆梦的 Sita， 除了热爱唱歌，还很喜欢做戏。去年参演《喜爱夜蒲二》之后，不少导演都想着跟这位新人合作，他就是其中一个。其实他跟我见面的人聊得很开心，因为他真的笑得很开心。今次因为其实我会开一部喜剧，我很想找一些很开心的人来合作，是想跟他合作的，但是一直都是在剧本阶段。我很可惜，我只可以说很可惜，因为我这么年轻，他唱歌又这么好听。Sita 的离去，心碟成泡影。生前的歌唱老师得知他的死讯之后，落泪惊呼。CJ 为偶像，曾经两夺劲歌新人奖，可惜一切一切只成追忆。青春到终